大家好，我是黄振龙。在《浴水重生》中，我饰演的是一名残疾游泳运动员。学习用一只手游泳是非常具有挑战性的，但让我更感动的是残疾运动员的奋斗精神和成就。你也可以通过 Go Jog Tong Enable Fund 来帮助建设一个包容的社会。 Go Jog Tong Enable Fund 提供经济援助，支持残疾人士实现抱负，并颁发奖项以表彰成就和肯定潜力。